站在聚光灯下时，观众看到的往往是完美无瑕的舞台效果，精心打磨的妆容与动作，但背后隐藏的艰辛却极少有人真正了解。王一博作为一位舞者、歌手和演员，他所展现的不仅仅是专业，更是一种坚定不移的意志力。即使在生病的状态下，他依旧没有选择退缩，而是坚持完成每一次排练。许多人在身体不适时会自然地想要休息，然而王一博却选择迎难而上，因为他知道观众等待的不只是一个表演，而是他对舞台的尊重。他的坚持让人看到了什么叫做职业精神，也让人懂得成功从来不是偶然，而是由无数次咬牙坚持换来的必然。很多人可能不知道，艺人的训练强度极大，尤其是舞蹈和动作场景，对身体的损耗难以想象。王一博在受伤的情况下，依旧多次参与彩排，这背后代表的不只是敬业，更是一种责任感。作为团队中的一员，他深知自己若是退缩，会给整个演出带来连锁反应。因此，即使疼痛难忍，他也要用实际行动告诉大家，我在，我不会缺席。这种态度令人震撼，他将身体的痛苦暂时放下，把观众和舞台放在首位。这样的人怎能不让人敬佩？在娱乐圈，不化妆几乎可以说是一种冒险。舞台上的灯光强烈，每一丝瑕疵都会被无限放大，但王一博却敢于选择最真实的状态，带着素颜出现在排练与部分表演环节。这种勇气不仅仅是对自己的自信，更是对粉丝和观众的一种真诚。他用行动告诉大家，舞台上的力量不来自浓妆艳抹，而是来自全身心的投入。真实反而更能打动人心。为什么一个人可以在病痛中依然坚持？答案只有一个：热爱。王一博对舞台的热爱是他所有坚持背后的源泉。对他而言，舞台不仅是工作的地方，更是灵魂释放与梦想实现的空间。正因为如此，他才能不断突破自我，即使身体再疲惫，也要把最好的状态留给观众。或许，这就是王一博和很多艺人最大的不同之处，他不是为了表演而表演，而是把舞台当作生命的一部分。在娱乐行业，很多人只注重结果，而忽略过程。然而王一博却用行动告诉我们，真正的专业，不是站在台上时的光鲜，而是台下无数次的坚持与付出。他没有因生病而放弃彩排，没有因伤痛而推辞任务，这就是专业最真实的体现。他的敬业精神让人们重新理解了艺人2个字的分量。当身体虚弱时，人最容易松懈，最容易放弃。但王一博却没有，他依旧严格要求自己，保持训练和排练的节奏。这种自律是普通人难以做到的。很多粉丝看到他在后台咳嗽、冒汗，依旧在下一秒走上舞台，那一刻，他们的心都被触动了。这不是简单的工作，而是一种超越身体极限的坚持。王一博的坚持不仅是对舞台的尊重，也是对粉丝无声的激励。许多年轻人因为看到他带伤依旧坚持，开始重新审视自己的生活与梦想。有人说，如果连王一博在生病时都能如此努力，我们还有什么理由放弃？他无形中成为了一种力量，让更多人懂得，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坚持下去，总会有光亮。艺人不仅仅是表演者，更是公众人物。王一博在面对病痛时的选择，其实也是在告诉大家，责任永远重于个人。他没有因为生病而让团队陷入混乱，没有因为受伤而影响观众体验。他把个人的难处放到一边，把团队与舞台放在最前。这种担当让他不只是一个偶像，而是一个真正的榜样。粉丝们看到王一博带病排练，不免心疼，但更多的是感动。他们知道，这不是作秀，而是真实的坚持。粉丝们在社交平台留言，一博，你要照顾好自己，心疼，但也为你骄傲。这种互动其实构成了艺人与粉丝之间最真挚的情感纽带。王一博用行动守护舞台，而粉丝用心守护他。很多人看到的是王一博如今的成功，却忽略了他背后无数次的付出。
生病时坚持排练，受伤时继续上台，这些细节才是真正铸就成功的基石。正是因为这种别人看不到的努力，他才能站在顶峰，赢得无数掌声。成功从来都不是一夜之间的奇迹，而是点滴积累的必然。王一博带病带伤仍坚持排练与演出，这种行为对团队产生的影响是复杂而深刻的。首先，从正面来看，他的坚持像一颗定海神针，瞬间提升团队士气与凝聚力。遇到困难时，团队成员看到领头人依然咬牙上阵，会产生我也不能退缩的共鸣，大家在执行力、协调性与默契上会被动的提高。导演、舞蹈员、技术人员都会更加紧绷，为了不辜负那份付出，排练节奏会更快，细节要求会更高，整个项目的专业度因此上升。其次，王一博的行为也在无形中确立了一种榜样规范，以牺牲个人为代价来保证演出效果，成为可复制的行为模式。年轻成员在短期内会被激励，但长期却可能造成不良示范。团队文化若长期将咬牙坚持当成默认值，可能导致隐性加班，减少必要的康复时间，甚至让身体小伤变成慢性问题。此外，制作方、经纪团队也可能因此降低对艺人健康的保护成本，认为艺人可以撑，从而忽视医疗资源与轮休安排。因此，王一博的以身作则既是宝贵的领导力展现，也提醒我们要在敬业与健康之间找到平衡。理想的做法是，团队要尊重艺人的付出，同时建立明确的医疗支持、替补机制与科学康复流程，让敬业不等于自伤。只有在保护好每一位成员的前提下，团队的长期战斗力才是真正可持续的辉煌。观众应被他的专业感动，但也应呼吁行业为偶像的健康负责，而不是把牺牲常态化。把王一博放在更大的娱乐圈生态中观察，会发现艺人的职业选择并无放之四海皆准的单一答案。有些明星在生病或受伤时会选择休演、推档并公开康复进程，他们强调以健康为先，认为长期职业生涯比一次演出更重要。另一些像王一博这样的人则选择带伤坚持，把责任感和对舞台的热爱放在首位。两种路径各有其英雄气概与隐含代价。从职业价值角度看，带伤上阵的人往往能在短期内赢得大量好感与敬佩，他们的神话感、牺牲精神能迅速放大粉丝忠诚度并产生强烈传播效果，而选择撤退养伤的艺人则更容易建立起理性敬业的公众形象，懂得自我管理，重视可持续发展。长远来看，那些懂得平衡健康与工作者，更有可能保持持续的创造力与更长的职业周期。然而，这里存在文化与制度层面的风险。若行业文化过于崇尚为舞台牺牲，年轻偶像会把健康当成可牺牲项，从而加剧职业病与心理压力。相反，如果行业能引导为艺人提供科学康复、合理替补与透明沟通机制，则既能保护艺人权益，也不会损害演出质量。王一博士的坚持值得敬仰，但也不应被绝对化为单一范式。我们应从他身上学习激励与责任感，同时反思如何建立更人性化且专业的工作制度。王一博带病坚持的画面一经传播，便在粉丝与公众间引发强烈情绪波动，既有深深的心疼与崇敬，也有对行业生态的担忧。社交平台上，粉丝留言充满矛盾，我们骄傲你这么敬业，但请你一定要照顾好自己。这种双重情感揭示出当代偶像文化的复杂，粉丝既把偶像视为英雄，也希望他们能作为普通人被呵护。更广泛的，这件事触发了对娱乐圈劳动权益的讨论。有人借机呼吁加强艺人劳动保障，设立演出休息制度，改善医疗与心理支持体系。媒体也开始反思报道角度，是美化牺牲精神，还是理性监督并呼吁保护？公众舆论逐渐从单一的感动叙事转向更成熟的制度呼吁。这是一种健康的社会进步，把对偶像的情感关怀延伸为对行业规范与公共卫生的关注。对粉丝来说，王一博的行为
被榜样感动可以让我们更努力，但真正成长是把感动转化，